因为人大常委这个决定是充分考虑香港的实际情况，尊重一国两制，尊重香港社会的主流民意而做出的。我们作为政府的那个市政的那个监督者，同时呢，我们也是完善政府施政的那个建议者。我们会做好市民与政府之间的桥梁，继续呢推动特区政府在短期内做好抗疫工作，在中期尽快推动政府以及社会的改革，解决自身的问题，让香港的病可以慢慢復原，讓香港可以重新出發。咁今次咧，我相信人大常委咧做呢個決定咧，絕對係考慮到香港嘅整體利益。我作為現任嘅立法會議員，而家係延任呢一年咧，我依然係會繼續努力咁做好我哋嘅立法會議員嘅工作，履行我哋嘅職責啦。咁未來我相信我哋喺香港咧，除咗全心抗疫之外咧，對於呢啲咁嘅攬炒派做出呢啲咁不負責任嘅行為，包括污蔑做出好多妖言惑眾嘅説話，污蔑我哋嘅內地嘅醫療團隊等等咧，我哋咧都要適時去應對，同埋咧幫民眾咧去拆解呢一啲咁樣嘅問題，希望幫香港咧真係能夠渡過呢個疫情。我希望在爭取這一年裡面呢，就是第一，首先把這個防疫抗疫的工作做好。第二呢，就是提振這個經濟呢，是最重要的工作。那我們知道了，現在的很多中小企業，很多市民都面臨很大的這個經濟的困難啦。所以呢，就是我覺得立法會最重要的工作呢，是幫助這些市民度過這一個難關。